好，毕竟讲话是很辛苦的一件事，没错。可是今天真的非常开心，因为朋友都很热情，对对，这样互动起来，我觉得感觉会比较，有感觉像自己在参与这场婚礼的那种感觉。好，又带来什么好听的歌曲？带来这首歌也是我们送给新的歌是《陶喆的爱很简单》，陶喆的《爱很简单》，好，送给现场的朋友。谢谢大家热烈的掌声，爱很简单。